所以做真正大企业家，像马斯克，我觉得他追求不是那个东西，他追求就是我想了一个问题，我觉得这个问题很重要，然后我要把它解决掉。是，其他的我不 care。他接受一采访，他说我有个就是我从来不怕别人骂我，他说我觉得害怕别人骂我是作为人最大的弱点。我没有这个弱点，我就在乎我自己的感受，我的追求是什么？你们怎么看我？我不 care， 因为你太 care， 在他看来这就是一个最大弱点。你看，像你刚刚说马斯克的这个例子啊，我觉得从另外一个角度都能说明，就不光是什么中国人，什么老外啊，就是像马斯克这种，即便是在老外里面都是凤毛麟角，那都另类，对吧？绝对是另类，绝对的另类，对吧？就是包括德国人也是，我们感觉啊，都觉得德国人相对我们中国人或者欧洲人相对中国人已经挺自我的了，但是真正能做到，就是刚才像马斯克讲的那种极端的那种，他当然他是有点极端，但是你也能很明显的看出这种极端的后果是什么，就是他确实做出来的那个事情，他做很多事情的那种抉择，那最后确实不一样，其实都是我们自己选出来的。中国有个成语叫志大才疏，就大部分人是志大才疏的。做到那种地位的人，他不仅仅是有那样的心胸的，但是他必须有足够的能力和毅力，这两个都得有。所以这种人是稀缺人，这100年出一个啊！德国的现在好像新的时代下，知名的这种企业家就越来越少。上一代像奔驰啊、宝马这些创始人都是很厉害的。哎，我刚好有个问题想问你一下，因为你接触的这些个德国的合作伙伴更多，就是 level， 我说你对他们的这种评价或者是什么东西？他们是典型的职业经理人生涯，对，第4代、第5代的社会精英。好在他们什么呢？他们没有父辈的约束，但基本上他们的使命和职责就是管好父辈留下来的资产。什么叫没有父辈的约束？他们父辈的约束是这样的，就是在2战之前，德国所有的企业的蓬勃发展是建立在学习英国系统上的。Made in Germany 这个东西是从英国来的，这不是德国人全新发明的，这是一个蛮荒民族。从 Made in Germany 这个词在英国被当作就像原来我们听到的中国制造，是一个负面词，是一个劣质产品的这个过程。到1战的时候，基本上就已经打破了，让人觉得很惊喜了。到2战的时候，它已经超越了欧洲其他的所有国家了，尤其是工业体系、工业制造、手工精神和系统化生产。这个是他们的父辈的优点，也是他的弱点。优点是什么呢？就是他的父辈能造出来，然后让他们接下来的这些科学家们、孩子们、子孙们要代代相传，要以这个为最高价值观。德国的职业教育里面，蓝领或者是工程师，或者技术人员，或者什么材料学专家，是他们历代以来的最高价值观。做好了这个，这就什么都好。就是 Made in Germany 这个东西。这是他们的价值观。就是但凡是家族有企业的，有什么的把自己的事情，面包我要做到极致，对吧？轴承我要做到极致，一个什么螺丝钉我要做到极致，一个工具我要做到世界最强、最完善、最系统，这是他们的最高价值观。现在的这些新生的经理人不受这个价值观约束吗？他们不再受这个价值观的约束。他们的价值观的约束来自于学美国学又没有学到，对吧？他想全球采购啊。什么海外生产啊等等的这种以资本驱动全球化，不 care 下面的死活的这个，他们又没有办法抛弃，因为他们本身的职业道德操守还是很德国的。就一个家族企业，他不是活得很拧巴吗？对呀，就是这样的。这你看他的政客们也是这样。那怎么听上去感觉好像他们没有那个约束的反而不好？他是这样的，在一个既有道德又有精神追求的一个环境当中，人的潜力是可以被发挥到极致的，因为他可以心无旁骛的专注的做这个事情，整个社会体系也会支撑他，拧着一股劲儿往上走。当他上升到一定的层面，当世界上出现跟他类似的，或者甚至在某些方面跟他不一样的竞争对手的时候，他的日子和他的整个这个思维体系就要发生变化。我们以汽车为例子，原来欧洲有很多汽车品牌，西班牙有自己，法国有自己，等等等等。现在剩下来的基本上都是德系了，对不对？其他的汽车品牌，法国的完了吧，西班牙的没了吧，就是包括什么瑞典的、沃尔沃这些，要么被别人收了，要么怎么样。就真正在欧洲的
工业制造体系，除了军工之外，汽车是最定的体现，大的一个产业体现。除了这个之外，在德国还有其他的已经被外国瓜分了，或者被竞争的没有存活之地了。也就是他在这套体系里面的追求极致的价值观，因为能源政策、全球的反正各种各样的东西的变化，使得他们现在掌门的，就直接上一代掌门和这一代掌门，他们面临的这个世界的时候，做出了几次，不能说是错误的，但是是他当时最好的选择，但没有执行到底。没有执行到底的原因，就像大众，他就是没有裁员，他10年前就可以裁员，对，就应该裁员，对吧？他维护他的企业道德，没有裁员，以至于他现在可能必须要裁员，还被人骂。都是50岁以上的蓝领工人，整个一个大众车城里面没有人再去做生产了，不是他们不想，是生产线转移了，科技他们跟不上了，自动化已经到了一个必然的阶段。如果这些人还去造车，不仅车卖不出去，还消耗材料，还等等的一切，就他整个的这个时代使命走到尽头的过程当中，现在这些执政的这些经理们，他们的上一代没有处理这个问题，而接个盘的呢，没有及时处理这个问题。但与此同时，他们为了业绩增长，为了弥补他们在本土的各种限制、损失和可能的消亡，采用了一系列的国际战略，那现在就内外不合一，是这样一种情况。中国也是一样，中国也是内外不合一，但是是在另外一个层面。中国一直在过去改革开放中是，要么是美国送的，要么是什么送的，要么是就是各种方式获得的，是一个拿来主义快速发展，没有错，我这里没有任何道德上的评价，但是在这个价值观上就缺少了自己的理论、实践、生产、工艺等等的沉淀。所以他现在造东西很容易，但是创造出一个别人没有的东西很难。为了解决这个问题，他们又看到了一个新东西，新能源汽车，那仿得很快，对吧？大量的消耗和成本，然后500家企业里现在剩下200家，到明年可能从200家里最后剩下100家、50家这种状态。那这个大循环、大浪费，这是这个过程的代价，就是花钱花在了这样一个过程当中。德国也在做研发，氢能汽车啊、新能源汽车啊，他这个钱没花出去，所以他没有办法现在跟中企、跟美企什么去竞争。但是他的底子和知识和将来可能重新死灰复燃的沉淀，它是在的。只是应用市场没有到。我是听朋友在阿尔斯通上班的，他说西门子和阿尔斯通现在已经有那个氢能火车下线了，已经交付了。对呀，所以不是他们不能够做，而是他们就是这个资金使用、企业发展等等的这个战略目标的持续性发展上采用了另外的道路。但总的来说是这样，就是我们中国人，至少我们这些人不是将来要去做科技大企业的，对吧？我们是在民生、电源、能力这个能源这些方面去工作的，所以在这一点上，我觉得没有任何一个德企接下来20年、50年可以和我们中国人所代表的企业生产能力和这个制造能力相竞争。但是我们有一个地方要注意，就是我们必须要知道，这个市场只有8400万人口，所以不要做梦。不要把梦做太大。不要把梦做太大，不要受到什么我要独角兽，我要怎么样，对，别想。这里就8400万人口，其中有一半老弱病残。对，没错。我们要为此赚来的钱，可能有1/3是要为了这个老弱病残要重新付出去。所以我们算企业和企业规划发展，将来20年能把它一步一步做好，就是很好。突发性的什么成长这个东西就来了，我很高兴；没有我也不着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就是如果我拿中国的朋友们或者商家们一起沟通过程当中，哎呀，德国我要做就别想，别做梦，别做梦，别想。像你这样的企业来10家，那你们就10家平分8400万，最后可能活下来5家，就5家平分。这个也可能是因为在德国这个商业环境不卷的根本原因，就是资源，说实话，就是我们需求端就那么多。它的不卷在于这些职业经理人们还是有良好的地方职业操守，他没有被业绩要求，或者是董事会要求，或者是股东要求、社会环境要求，驱使他们去消灭别人。还有一种可能性，就是他们还没有生存压力那么大。他不会有生存压力的。
我说他不会有的，这个基础已经被科尔奠定了。他把两德统一了，然后把欧盟的号召喊起来了，德国企业不会有生存压力，整个欧盟都是他的天下，只是他肯不肯干而已。确实，在所有的领域，德企都能够把法国企业、荷兰企业什么企业，但不存在现在在未来，比如说面对美国或者中国的企业，一点一点的去跟他们竞争蚕食的时候，就像大众今天我们看到的情况，他今天跟5年前，不要说5年前，什么2、3年前都不一样了，对吧？他越来越意识到他的危机了。是这样的，非欧盟语境、非文化环境的企业到欧洲来，一定会被欧洲同化掉，只是时间长的。这个历史上面，从罗马的帝国到法兰西帝国到德意志帝国，从来没有哪一个能把整个欧洲变成他自己的，这是不可能。包括俄罗斯即便来了，他也不可能占领整个欧洲，使他接下来300-500年都成为他的一个可管辖、可操控的。中国的智慧在于他了解欧盟的这个状态，他可以各个击破。就像比亚迪也好，或者是什么中国的汽车到这里，你看他现在好像我们的意识里面、语数里面，我们可以说他现在占领了德国市场，将来份额会更大。你让他在这里活20年，他一定是一个德企。所有自己觉得是世界第一的走进中国的市场，30年之后，这个企业就依然是一个中国企业。所以我们看明白这个东西，就知道我们的使命就是我们这一代人在这里，在原生和持续发展中做好每一天我们能做的事，给我们的孩子们做一个我们自身可变化并应对变化的榜样，将来交给他们了。讲多了没有用的，我们终于获得了不用为下一代操心的资源，并能够更多的专注时间，把我们本来小时候就想做还没来得及做的，中学的时候或者年轻的时候想做没资本、没能力、没有市场去做的事儿做好，让我们自己变成德国中小企业中一个领域、一个行业里面的前3名就好。美国人来了，我也一样会跟他干，跟德国企业一样，是的，对吧？中国的企业，因为我们有言语上、制造力上面，我们就一起合作，尽可能的和大家一起把这个市场尽可能长的维系、运营和持续下去，这就好了。因为没准下一代到了一定的时候，你就会想，有些时候从国内来可能更贵了，那你可能就在这里落地要生产。既然有这个需要，你又已经到了，那你就会想办法为实现这个目标，无论是谁给你投资、谁给你技术、谁给你联合，你就要开始在这干了。那一个新的这个市场的一个企业，可能就被一个中国人干起来了，就像犹太人当时在这里干起来，法国人什么普鲁士人跑到萨克森州去干什么？萨克森州的当时他们招了多少捷克移民手工业者到普鲁士来完成他这些东西的建造，这些家庭留下来，这些家庭的孩子都是西门子的高管，跟着一起去了慕尼黑，有做发动机的，有做，对，都是这样起来的。是的。我们正好也是这样一个状态，只不过我们是亚洲人，我们的适应这个文化的这个时间成本和反思的这个精力要花的多一些。对，因为这个两个文化本身的这个差别太大。我们享受这个过程，那它就是一个乐趣，将来就有故事讲。我们不享受这个过程，并老觉得就是一个折磨的。我觉得还是换赛道算，你要不享受就算。但是如果我们在这里不享受，那你去任何一个国家都不会享受，对不对？它不会轻松。我的意思就是，那你就不要创业了。就是你不能享受一个事情，那就去打工或者做个那就不要创业，自由职业者，那就尽可能第一时间抓紧时间把德语学好，然后找一个事业单位，什么柏林水厂啊，什么一个机构里面去干活。我们现在面到的什么德国公务员，原来清一色德国人，现在土耳其人越来越多了，对，对不对？将来没准有几个中国人在里面坐着，也挺好的。